wav.com。日前，杨幂现身西安一大学内宣传新片《我是证人》，从乘车到场，一直到上台演讲，现场都十分火爆，众多学生前来围观女神。杨幂当天身穿黑色毛衣，搭配短裙和运动鞋，少女范儿十足，但台上不时捂嘴，咳嗽声不断，略显疲惫。据悉，《我是证人》改编自韩国电影《盲证》，由韩国导演安尚勋执导，杨幂、鹿晗、王景春领衔主演，朱亚文特别出演的青春悬疑电影。影片讲述了一起谋杀案的两位目击证人，一个正常人，一个盲人，联合追击凶手的惊险故事。据悉，该影片将于2015年10月30日上映。我是看不见，但是我能听见。wav.com。日前，杨幂现身西安一大学内宣传新片《我是证人》，从乘车到场，一直到上台演讲，现场都十分火爆，众多学生前来围观女神。杨幂当天身穿黑色毛衣，搭配短裙和运动鞋，少女范儿十足，但台上不时捂嘴，咳嗽声不断，略显疲惫。据悉，《我是证人》改编自韩国电影《盲证》，由韩国导演安尚勋执导，杨幂、鹿晗、王景春领衔主演，朱亚文特别出演的青春悬疑电影。影片讲述了一起谋杀案的两位目击证人，一个正常人，一个盲人，联合追击凶手的惊险故事。据悉，该影片将于2015年10月30日上映。我是看不见，但是我能听见。